OpenAI 现在已经是一个非常有名的公司了，非常短的时间内就崛起了。它的产品包括我们非常熟悉的 ChatGPT、GPT-4、DALL-E 2。当然，我们这里还有一个非常有名的工具叫 Whisper。这个 Whisper 呢，就是我们说话的语音转化成文字，转化成文本。那么这里面有它的一个介绍。那么我们来看看我们怎么来应用这个 Whisper，帮我们把音频文件制作成文本的文档。当然，我们在安装这个 Whisper 的时候，它对电脑系统的要求是很高的。那么我们在这里呢，介绍一种方法，是用 Google 提供的 Colab 来给我们提供这个云端的电脑 GPU 的资源，来帮助我们把音频文件来转换成、识别成我们的文本文件。好，下面我们来看，举例子。因为它这个 Whisper 对系统的要求比较高，现在人工智能一般都需要 GPU 来进行这个大量的运算。那这里呢，还是回到了谷歌的 Colab，把这个 Voice to Text Whisper AI 的这个程序在这个 Colab 上运行。这里会出现一个警告，点击仍然运行，这样这个 Whisper 就会在云端进行安装。这里会显示正在初始化，过一会儿就可以看到 Google 给你分配的 RAM、GPU、磁盘这些资源开始分配好了，系统也开始进行安装了。因为它给的云端电脑配置比较高，不出一会儿这就运行好了以后呢，我们需要把需要识别的音频文件上传到云端，点击左侧这个文件，就会出现一个文件夹状态的这个显示。打开我们的文件管理器，我们可以把我们准备好的这个 MP3 文件上传到云端。在这里会出现一个提示，确保你的文件保存在其他地方，因为云端电脑运行结束以后，这个文件就会被删除掉，所以你要保存好你的文件。同时，我们来分析一下这个 Whisper 的这个参数。Whisper 是用命令行运行的，是一个 Python 的开发的程序。大家可以在 Whisper 空格-h，也就是 help 下面列出它所有的这个参数设置。好，这里文件已经传上去了。那么我们在这里把它后边参数改一下。我们运用的模型是 medium，也就是中型模型。后面我们还要更个参数:language，因为我们的这个 MP3 音频文件是中文的，所以我们这里要写 ZH 就是 Chinese 的简称。当然你这里也可以写 Chinese， 但是记得 C 要大写。我们把这个文件名重命名一下，因为太长了，我们可以把它命名为短一点，比如说889。这里有3个点，点击一下，复制路径，也就是把这个文件所在的路径复制下来，把这里的 content 这里的这个选中，然后 Ctrl+V， 上面这段代码安装完成以后，这里会显示这样一句话 ：Link upgrade， 最后有一个25 not upgradable。然后我们点下面这个三角形运行，进入识别。因为你的原始文件、音频文件已经传上去了，这里的参数也设置好了，中型的模型，中文的语言。它第一次运行的时候会下载这个 Medium 的这个 Whisper 的这个数据包，大概1点几个 G， 也是很快的，1.42个 G， 很快就下载完了。接下来这个 AI 就开始识别你这个 MP3 里面的这个语音了，它应该是会显示时间戳和后面的它识别出来的这个文字。这边你也会看到系统的这个 RAM， 它分配给你12.7个 GB， 目前用了6个 GB。GPU 的 RAM 分配给你15个 GB， 现在用了将近5个 GB。这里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左边已经开始识别出来部分的文字了。当它把整个的音频文件识别到最后1秒的时候，左侧会出现一些文本文件。我们把这些文本文件下载下来，就可以进行使用。
校对和使用了。为了方便大家理解，我们再举一个例子。那么我们在左侧上传一个我们需要识别的音频文件，可以是 MP3，也可以是 WAV 文件，点 WAV 啊，我们上传一个 MP3 文件，这个文件大概有11兆左右的大小，是一个纯粹的音频文件。左侧这个圆圈会显示这个上传的进度，目前已经上传了25%了。等它全部上传完以后，我们就可以进入识别。一般一个10分钟左右的中文的语音，它识别的时间大概也会在10到15分钟。当左侧的这个文件上传完了以后，我们需要使用这个刷新，可以看到左边有这样一个文件显示出来了，刷新一下，那说明这个文件已经上传成功了。我们点击右边的这3个点，复制路径，把这个文件所在的路径复制下来，然后我们返回到这里，把这个路径替换掉，选中这个部分，然后按 Ctrl+V， 然后确认一下模型是 Medium Language 是中文，然后点击这个运行，这样这个 Whisper 就开始运行起来了。我们可以看到，当这个 Python 程序运行起来以后，右侧的 RAM 系统 RAM 和 GPU RAM 都会有相应的变化，这样的 RAM 会占用，会显示一个上升，说明它的系统内存和 GPU 内存都已经开始投入运算了。磁盘这里也会有一些变化，下面是识别出来的文字，就会一行一行一行的，或者是几行几行的显示出来。左侧的这个时间戳，它显示的是1分27秒点012，这样子，它所有的这个文字所对应的出现在这个音频内的时间也会准确的显示出来。目前已经持续运行了1分14秒，好，我们等待它运行完成。好的，总共4分19秒完成了这个识别。对我们来说比较重要的文件是这个 TXT 下载，还有一个 SRT， 就是跟时间戳相关的这个字幕文件。当然，其他的格式你也可以下载下来，什么点 JSON， 因为这个是云端的电脑，如果你不下载下来的话，如果云端电脑资源被回收，那你这文件也就消失了。所以它在之前会提示你需要保存好你上传的文件，包括它生成的文件，你要及时下载下来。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TXT 文件，文本就是这样生成了，这是没有时间戳的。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带时间戳的字幕文件，这个就是带时间戳的。那么你就可以运用这个文件进行修改，放到你合适的一个应用场景上面去。好的，今天的这个分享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也希望大家可以加入我的电报群，分享你使用的经验，谢谢。